老师讲，还有一个真相。其实我大概从2008年还是2009年的时候，我右边的耳朵就会间歇性的听不见。然后刚刚那首歌唱到一半的时候，他又开始听不见了。但是我很开心，这些年不管是我的声音还是我的听觉，都送给了我爱的音乐，然后在现场每一次都让它尽到了它应该产生的作用，应该带来的情感，所以我很多很多的感动幸福。在跟你们分享的时候有这些依赖，我一开始很害怕，我怕害怕了很多年，但是后来我发现这里也有声音，就是当你从外面听不见的时候，可以从里面听见。所以如果说哪一天我真的完全听不见了，没有两边，就一边，可能我的世界听到的东西会没有那么完美了，但是所有记忆里面的东西一直都是完美的。对，谢谢。所以我很珍惜我每一次在舞台上唱歌的机会，我希望我可以唱很久，但是我不可以保证我会唱很久，但只要还可以，我会唱下去。 OK， 我们说好的